啊这么健谈不能带上不说话了吧他肯定带上捣乱啊你说我捣乱了呢吧没有没有那么调皮的他很扎心这个姿势实在是太难当了现在已经开始酸了哦，酸了这手就不听我使唤嗨嗨我跟你说我直播间的人可都认识你现在就开始找你谁是毛哥来北京还能受别人牵制哎呦这么狂人的吗哥哥你还记得最开始的时候我要扎哪儿吗我要扎臂环不是臂环不好看吗为什么扎臂环大臂能搂到腰啊秒你了不疼了不疼了疼给我吹吹别闹干嘛呀人过来纹身都是我逗他你过来纹身倒好你逗我哎呦好难受啊这个姿势忍一忍嘛忍一忍吧小宝好的小宝哟是醒了小宝醒了小宝你说话不得是这个样子的吗你不要过来啊你应该说啊我醒了小宝小宝们你刚刚才吓人你说我醒了小宝们大家记得点关注哦